哎，哇，一下子缩起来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猪猪，现在出来找货了。哦，这边一个小螺，有篓的。没有，我刚才脚踩上来，它一下子两个爪子举起来，一下子被我发现了。哎，好凶哎！你踩住，看你往哪跑。哇塞，这个是可以带走的。看，目前找到这2样货。下面好像有，刚才有看到。吓我一跳！这个垃圾一定要带走。感觉好像应该是花满吧，绳子也太滑了吧，抓都抓不住。这个先放这边吧，我从它这个坑里面把水舀干。就是一个鳗鱼窝，我爸把这块大石块给我搬开了，这是石头蟹，哎呦，哎呦，让它取吧，太小了。看看这边一个什么，好恶心，跟皮皮一样。哎，哇！一下子缩起来了，哇！你看，我给它拔出来看，哇！这个是真的，这个尾巴很像蛏子，感觉还没成熟的蛏子。这个品种我也不太懂，给它放回原尾吧。哇！就在这边。哇塞，是一条，你看，石斑鱼，哇，感觉好像刚才摸的不是这条啊，感觉刚才是像鳗鱼哎，不过这个尾巴好像真的摸起来好像是有点像，找了我好久好久，你看，前面继续再找。哇，这个是中华哦！哇，怎么不会有啊？哇，它的盾，哎，还活着，这个是活的。那个有一个死掉的19公，今天出来竟然还能遇到这个东西。它嘴巴是在这边，不吃吗？它们不吃哎。
哇，给它放下去吧。这个它渐渐的就会长出来，慢慢的长出来。在放生前给它合个影吧。耶！拜拜。刚才为了抓这一只鱼，抓了好久好久。但是它这个个头也是可以带走的了。然后就一个小螺，还有石头蟹。今天收获还可以吧，要知足常乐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